就突然被不经意打扰，就快要躲不掉，心跳就藏在下一秒，扬起了我的嘴角，刚好在街角，你说遇见才有最甜的笑，那种奇妙，整颗心被你环绕，刚好在你身上有种幸福的味道，刚好我很需要一个坚定的拥抱 baby， 心动不需要再多想理由，等你点头我就足时候，你在对我笑，刚好你也碰巧对我有一种依仗，不再去寻找，因为我刚好已经找到，刚好被忘掉，落寞时刻的有人的拥抱。温暖绕绕，是为成全这刚好，刚好在你身上有种幸福的味道，刚好我更需要一个坚定的拥抱 baby， 心动不需要再多想理由，等你点头我就足够，刚好看时候你在对我笑，刚好落叶碰巧对风有一种预兆，不再去寻找，因为我刚好已经找到，刚好在你身上有种幸福的味道，刚好我很需要一个坚定的拥抱 baby， 心动不需要再多想理由，等你点头我就足够，刚好看着你的时候你在对我笑，刚好你也碰巧对我有一种预兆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端午节。刚才的表演，刚才的表演精彩吗？那你们还想不想看？还想看表演吗？好的，让我们一起来期待一下。色的海洋线沿着思绪在蔓延，青春的信件漂流在谁心间，这城市的天际线看飞机掠过天边，载着谁离开谁身边，学校公园的秋千被你晃了好几年，却没发现钟声倒数着告别，毕业季的表演
紧张弹错了和弦的浮现，全都是经验。微风停留过的夏天会不会出现期待中的浪漫情节？阳光渐成碎片，树荫洒在你侧脸，天真的把这时光称作永远。枫叶渐渐偷走时间，等下次再见之前都要忍住想念。合照背面留言我一直没有发现，就这么过了几年，有遗憾也有感谢。学校公园的秋千陪你晃了好几年，却没发现钟声倒数着告别。我对你的感觉没说出口的眷恋，能不能就留给明天？微风停留过的夏天会不会出现期待中的浪漫情节？阳光渐成碎片，树荫洒在你侧脸，天真的把这时光称作永远。枫叶渐渐偷走时间，等下次再见之前都要忍住想念。合照背面留言我一直没有发现，原来你和我之间同学不过是起点。微风停留过的夏天会不会出现期待中的浪漫情节？阳光渐成碎片，树荫洒在你侧脸，天真的把这时光称作永远。枫叶渐渐偷走时间，等下次再见之前都要忍住想念。合照背面留言我一直没有发现，原来你和我之间同学不过是起点。谢谢，让我们再一次把掌声送给我们的唐九洲、刘冠佑、邓孝慈、孙艺航带来的精彩演出。刚才的表演好不好看？与此同时，我们要再次有请出我们的罗一舟、连怀伟、孙颖浩、刘俊、段星星一起上台跟大家互动，欢迎各位。欢迎各位。刚才的两个舞台好不好看？你们今天是为支持谁而来的？好嘞，各位今天整整齐齐给我们带来了两个不一样的舞台。这样，我们请各位跟我们的成都的朋友，跟我们正在通过真快乐 APP 以及爱奇艺线上直播收看我们超乐音乐节的粉丝朋友们打个招呼，每个人分享一句话，好不好？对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罗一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唐九洲。Hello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连怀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刘冠佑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邓孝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孙颖浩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刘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段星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孙艺航。欢迎各位，欢迎。大家好，我们是 X-Phone。再次欢迎各位来到我们的成都，来到我们的成都超乐音乐节，也期待各位在接下来会带给我们更多更精彩的舞台。接下来我们会带来更多的作品和大家见面的，谢谢，再次把掌声送给他们，好不好？
谢谢各位给我们带来的精彩的舞台和音乐，期待各位以后精彩的表演。谢谢各位，稍事休息一下。每个人分享一下，是不是？好，来。今天看到大家对我的辛苦付出，我真的心里很感动。在我内心当中，我们自始至终是一个团队，一个堡垒，同一个战斗堡垒。在未来的路上，愿我们所有的美好都如约而至吧。谢谢你们。谢谢。Hello， 四川的朋友们，大家好。打响。我是九州。打响。不标准是吧？假。好。想跟大家说点心里话，就是很感谢大家一路以来的支持，然后马上就到我自己出道的第三年，然后今天也是我们出道的一个原点，然后所以希望大家能继续支持我们，然后很谢谢你们。四川的朋友们拜拜了。刚见刚见，好，以后还会再见。接下来小莲。 Hello， 你们好，然后今天这么热的天你们辛苦了过来看我们，然后非常谢谢你们，然后一会儿回去的时候你们注意安全。好，辛苦了，谢谢。谢谢，谢谢小莲，照顾好自己哦。好，平安健康啊。谢谢大家今天这么来到成都看我们表演，然后其实也想跟大家说，未来不管多么的困难，不管有多少困难，我都会继续的坚持下去，然后不忘初心，然后也希望努力不让你们失望，然后我们一起加油吧，一起加油吧，一起加油吧。就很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吧，希望在剩下为数不多的夏天，希望大家都开心吧。秋天开心啊，当然冬天开心。是，每天都要真开心真快乐。来，各位现场朋友们大家好，然后好官方。是 sorry sorry， 就是我第一次经历这种场合，可能有点紧张。我会一直向前进，以前是自己向前进，现在是和你们一起，希望以后我们一起走到更多充满光的地方，谢谢。谢谢，向着光出发吧。接下来刘俊。 Hello， 其实特别感谢大家能够刚好到现场，然后见证了我的蜕变跟成长，还有我人生的第一个音乐节，然后我相信接下来我们肯定会在更多的路口刚好遇见。谢谢刘俊。接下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段云星，然后这一路上的所有的酸甜苦辣只有我们一起走过来大家才知道，所以我希望我们一条新的道路上以后所有的美景我们可以一起分享，然后记住现在我们的名字叫做 X Form。 谢谢，谢谢星星。接下来一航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孙一航，然后一直以来就很感谢大家的陪伴和信任还有支持，然后之后的道路我们也要一起往前走，然后往更高更远的地方前进，然后呢以后也是依旧会干一行行一行的孙一航。好的，再次感谢各位今天给我们带来精彩的演出，未来可期，向着光出发吧，谢谢各位，稍事休息一下。辛苦了，辛苦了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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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谢谢。谢谢现场的朋友们以及我们线上的朋友们，大家的热情我们都感受到了，我们也一直期待着每一位来到我们超乐音乐节的歌手接下来的舞台，接下来的作品。